岳飞，欢迎来到这里说事儿。今天各大城市房价的上涨啊，让我们普通人如果要买房子，那贷款是一定需要的。几乎没有什么人牛到说，哎，我能一次性全款买房。说实话，年纪轻轻刚出社会的大学生朋友们，你能把首付攒满已经非常厉害了。只不过啊，以往各大银行对于贷款人的年龄是有限制的。咱们这么讲吧，男性你贷款的最高年龄不能超过60岁，女性不能超过55岁，这个很合理啊。考虑到男性60岁退休，女性55岁退休，退休之后嘛，你也不工作了，这个收入大不如前，所以你再去贷款一般银行是不愿意批的。除了这个年龄限制之外呢，还有另外一个年龄限制，什么呢？贷款人的年龄加上你所贷款的期限，一般啊也不让超过60年。好比说，我们举个例子，有一个人啊，今年30岁，他去贷款买房，那么他最长贷款年限呢，也就是30年，30+30=60。哎，一个人能贷款30年，这是一个很好的事情。为什么？每个月的还款压力小啊，而且考虑到通货膨胀的因素，你现在一个月还3-5千、1-2万，感觉很高，30年后那可能感觉那就毛毛雨了。一个人30，那你可以贷30年的款，可是年龄再大点呢，比如说35岁、40岁，按照以往的规定啊，你就很难贷到30年了。这样的话呢，每个月的还款压力还是比较大的。尤其是说实话，现在这个社会，有几个年轻人毕业个3-5年就能把首付攒出来的？大部分人真正买房呢，真是30岁、35岁以后的，甚至还有大把的中年人40岁、45岁的时候，感觉到现在房子实在太小啊，家里孩子大了，人口多了，想改善性的换一换住房。这个时候突然发现，现在去买房啊，贷款年限太短，以至于每一月还款压力太大。所以啊，针对这种情况，各大银行也在积极做出调整。比如说最近工商银行就推出相关举措，哎，拉长了贷款人的年龄和期限。首先，第一，贷款人的年龄从60岁将会被放宽到70岁，也就是说，未来70岁以内的人，你都可以向银行申请贷款。第二呢，贷款人的年龄加上贷款期限，最长可以被放宽到75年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一个中年事业有成的男子，今年45岁，他感觉到房子太小，想换个稍微大点的房子，现在他去跟银行申请贷款，最长他也可以申请长达30年的还款期了，以往可只有15年到20年啊。这样的话，未来的还款压力将变得很小，而个人生活品质将能得到提升。当然，具体能贷多少年，这个还需要银行评估每个人具体的信用状况啊、财力啊、每月收入啊，以及所购房屋的价值。所以，感兴趣的朋友倒是可以找银行来询问一下。今天的视频你满意吗？点击赵理说事的头像，还有更多精彩内容啊。